您好，各位观众，欢迎收看致富密码。现代人营养比较好一点，不但长得比以前高壮，而脚呢当然也肥厚了一些，所以做鞋的叶子有没有听到那些每天要走很多路或是要站很久的上班族的心声呢？如果会呼吸的空气鞋听起来有没有比较舒服一点？所以我们今天呢邀请到 Dr. 高，他们是研发这个空气鞋第一名的业者到我们节目中来，要来谈谈他们这几年他们进一步来改革这个空气鞋的鞋款，以符合众多型女型男需求的市场心得，带你去店里看看。踩在脚底的鞋垫竟然也能呼呼喘大气。我们董事长他一开始他是从云林上来台北的，那他其实是先从 在一个亲戚的鞋店里面工作，所以那时候他是基层人员。那其实那时候有很多就是客人进来就是问他说，店长你们有没有就是有效预防香港脚的鞋子，或者是说鞋子脱下来脚不会很臭的鞋子然后那时候我们董事长他就一直在内心就是有在思考说，那我怎么去研发一双脚不会闷不会臭的鞋子这样子。什么叫做空气鞋其实我们下面有一个力学帮浦那你一踩一压的时候会从旁边有一个空气吸进去，然后到我们的脚里面那再从前脚掌排出来所以当你空气一进一出的时候会让我们的鞋里面是透气循环的那所以你穿我们的鞋子的时候脚不会闷不会臭。呼吸空气鞋是一双可以让空气在鞋内流通的鞋底结构，2001年一推出立刻获得瑞士日内瓦国际发明奖以及美国匹兹堡金牌奖的肯定。 DK 鞋业是国内第一家研发空气鞋的厂商，创卖至今依旧锐不可当。我们的空气鞋它其实都是全年没有折扣的，但还是很受到欢迎。对，非常受到欢迎。平均一家店一年卖出3500双空气鞋，没有折扣的条件下还能有此业绩，代表 DK 空气鞋深获消费者的心。除了舒适度够，造型也很抢眼。我们的那个皮料，我们尽量少用到台湾人惯性用的黑色、深咖啡色，就是比较沉的色彩。那我们转用在比较缤纷的色彩。那其实以皮料来讲，如果说你的那个颜色上的比较清透，然后它自然色彩就会比较亮丽。但是这个一个前提就是说，它的皮料的一个皮身，它必须要非常的优良，它才在一个很轻薄的颜料上面，它才不会说产生出它的一些缺点出来。那比如说像所谓的生长痕迹。选用本染皮当作鞋子的皮料，设计师说这在业界是创举，但是困难重重。因为本染皮皮质轻薄透气，一点点动物伤口都会留下痕迹，有时候一批鞋子瓶管得先打掉一半。但是为了让鞋子好穿又不失造型感，重本不得不下。DK 的空气鞋摆脱笨重的刻板印象，生产出利落跟鞋、俏丽娃娃鞋，还有强调功能性的运动球鞋，款式多变。但是研发过程可是让设计团队伤透脑筋。后跟它是空的，所以我们在它的形状跟高度上面我们有受限。好，所以以现在多年这样研发到目前为止我们在空气鞋的那个最高的那个高度，我们也做了一个最极限的一个突破。如果说以高度来讲，大概这个的高度大概五到六公分，六公分多一点点，这是我们算是比较极限的一个高度。这个中底是前高后高很厚，踩起来会有闷 Q 的感觉
DK 在商品设计上有三不原则，别人有的不做，不流行的不做，太流行的也不做。他们的强项除了空气鞋，还有市场很普遍的气垫鞋。大部分业者气垫鞋都做平底的， DK 却偏偏挑战高跟厚底。我觉得好像走久的话比较不会累，脚比较不会酸，对啊。然后像因为我个子比较矮，我就平常喜欢穿高一点的啊，可以走比较久。像他们都会好像做有点前高后高吧，对啊，好像脚比较不会那么累。爱美女性踩着高跟鞋也能走得舒适轻盈，这是 DK 对产品最基本的要求。1979年成立到今天 ，DK 近年开始积极展店，短短五年内就从23家门市迅速突破50大关。我们现在开店其实宗旨就是主要就是说我们会找比较高级的地方，然后比较有质感的地方这样子。那尤其最好是店面还有它的能见度是最好的，因为这样才有办法把我们的店内的装潢的风格去呈现出来。欧式装潢凸显质感，店内清一色都是原木家具，装潢漂亮，可吸引过路客印象。DK 锁定的族群以20到35岁的女性为主，因为他们认为这一群消费者有消费能力，又有消费意愿，最好操作。这一类的族群他们其实选择性比较多，那他们的品牌忠诚度比较不高，可是他们比较勇于去接受新的东西，比较勇于尝试新的产品。我们的回客率非常高，我们有10位客人，平均大概就有5位是我们的主要客人回来做消费，那会有3位客人是新办的新会员这样子。回客率高达50%， DK 的成功不是偶然，他们深谙消费者需求，透过包装和行销策略，一步一步成为台湾鞋界模范生。好，从刚才画面我们可以看到，现在一双比较舒服的鞋啊，已经不见得说是那种看起来这样子圆圆的好像推土一样的鞋，已经跟我们传统所想象的不一样了，所以当然也造福我们这些爱美的女性啊。那刚刚我们有看到几双是男鞋，所以我们今天呢很高兴又邀请到 Dr. 高等于是第二代也是接班人高盛强先生，欢迎你。哎，各位朋友观众好。好，我们知道这个您父亲上次访谈是这个高明春高博士是。那他一路你看从这个云林说乡下的一个穷小子然后呢一路从这个卖鞋销售员然后到这个去采购啦，做代理批发，然后开店，然后自创品牌这一路走来真的其实也蛮辛苦的那不过当然您这个我们所谓的掏给店那其实要接班您是这个别无选择呢，还是你对做鞋子有兴趣吗？其实一开始我跟其他的年轻人一样，都是比较想要走光鲜亮丽的那个行业。对，那一直到我退伍之后，我们的专业经理人那就来找我谈嘛，来找我聊，那也聊了很久啦。那因为我本来是想说去外面先去闯一闯，再回来。那我们那时候经理人他就说，你在外面第一个你不一定遇得到会愿意教你的主管，然后再来第二个就是说你去外面学你也不一定说可以学得到其他的东西，那你为什么不回来公司你学的东西可以很多，再来就是你有一个很愿意教你的董事长。对，所以我后来想了一下，就是大概思考了1个小时之后，那我就决定好，那就是回来。那你这样其实好像也不是也算是蛮好沟通的就是想说既然我们经理人都这样说了，那我就试看看这样子啦。对，那当然你是一定是全力以赴嘛，因为其实外面都会给第二代接班就是一个他觉得说你们做得好是应该的，你们做不好那个就是有点像是败家啦或者是比较不好的一些评语这样子那压力也比较大啦而且压力非常大，在公司哇大家都知道掏给干或什么，感觉上那种感觉有的人喜欢，有人不喜欢那像您来讲气管还好啦，也是相关嘛，因为毕竟要来接掌这个 Dr. 高的一个事业嘛，因为现在父亲也慢慢放手让你去试是然后他可能就转做一些比较幕后的工作了，但是设计还是他有在 handle， 对不对？对，因为像一个产品里面你最重要的就是设计师嘛那
因为我们董事长他以前他就是也是有在处理这一块，所以其实我们公司的产品他大部分他也有做参与。嗯哼，是你父亲的精神一直非常好，很佩服他这个研发精神，然后又很打拼哈。那所以以设计来讲，你看刚刚我们在画面上有看到一位设计师哦，所以他算是也是你们主要的，跟你父亲都是哈。是是是，主要现在产品大部分都是就是以他们两个为主，那我们其他的人就是给意见。是，对。那你们这是设计鞋款哦，大概多久会推出一批新的鞋款呢？其实鞋子就跟衣服一样啦，你就是春夏跟秋冬。好，那因为我们这两年我们改变的策略就是说，我们除了原本既有的春夏跟秋冬之外，我们也希望就是说在这一段期间，我们不定时的推出一些限量款。哦，限量款。为什么要限量款？因为客人他都是喜欢新鲜的东西嘛。哦，那你一段时间有客人，他其实都是会固定时间来店里面看，那你如果这一次你看到没有新的东西，你可能你就不会购买。所以我们就是用这样子的方式。那我们目前这样测试的方式其实效果都还蛮不错的。是，那设计师像你们推出的心态是属于那种喜新厌旧型的推出，还是说有保留一些经典款是从以前到现在每年都会出的？对，都有，这个，都有。所以有一些经典款，那你们经典款是长什么样子啊？我们经典款的话，其实去我们店里看一个最大的特色就是，哎，你为什么看到这一款的鞋子有这么多个颜色？那个就是我们的经典款。哦，让人家好搭配嘛。哦，而且那个经典款一定大家穿哦，这个回购率最大的是不是？对，没错。哦，穿坏了一双就换一种颜色，还继续穿哈。你知道我开头提到说啊，很多这种大脚的人哈，他们真的买到一双鞋子，真的可以放鞭炮，好穿的鞋哦，那可能他会买很多颜色，所以这个是不是一般人啊？你知道说脚大不好买人，就是喜欢买不同颜色哦，好歹让他们有点变化嘛，哈，不要说老是买同一双鞋同一种颜色哦，不是黑的就是咖啡色，所以这也是符合你们的观察这个市场所需要推出的。哎，对，没错。那这么多种颜色大概可以多到几种啊？我们以前有一个经典款，那我们有换算过，这个经典款我们大概卖了大概快十万双，快十万双，对，那颜色大概最多推到十个颜色，可以有这么多颜色，所以这个经典款到现在还保留某种颜色，不同颜色一直每年推出来。对，但材质是不是会有一些变化？因为现在日新月异嘛，哦，材质大家越做越好。其实我们都是从颜色去做变化，那材质的话，因为它是经典款嘛，所以我们就是必须保留它原有的它的样式。对，那我们就是从颜色上面去做调整，去做变化这样子。对，你搭配一些现在比较时尚的一些元素在里面。对，是。那 Dr. 高哦，最有名的就是空气鞋哦，这一款研发哦，真是长长久久啊。那跟气垫不一样，就是你画面上有看到多一个小洞在气垫上面哦。对，没错。你看像棒浦一样这边。对，这边压，然后会发出声音哦，真的感觉让人家觉得哦，每踩一步有在呼吸的感觉。不过那个呼吸真的，我们一般这样走路啊，会不会听到那个声音啊？这个的话，就是在外面的行走的话，你是不会听到的啦。那你如果在办公室里面比较安静的话，多少都是会啦。不过这个也是代表说，确实是真的是有空气在呼吸在里面，真的有在呼吸啊。对。所以某个人如果说真的哦走进去有这样的一个声音，他就是可能是穿 Dr. 高的鞋子啊，没有错。那市场上别人也是可以生产这个吗？经过这么多年的专利以后，还是说你们我们现在大部分都还是我们啊？那当然坊间已经开始有出现类似的哦，对，但是你说要真正好穿，然后又产品又比较完美的结构性的话，其实大概还是我们 DK 了。才有。是，对，那至于我看发现你们空气鞋的这个鞋跟怎么好像越来越高哦。是，这个也是我们这几年的一个很大的突破。是，我为什么很大的突破？就是表示说它是有一个技术难度在，为什么不能做高？这个困难度在哪里？因为我们像我们的空气鞋大底，它附近会有一个区域，一个面积在做支撑。哦。对，那让你在走路的时候会比较安定，比较安稳。那你如果太高的话，它其实因为它的底又是橡胶的，
所以它会不稳定。是，我懂了。你翻到鞋底那里，你看它就是一片嘛，这个面积。如果说今天你高跟，它当然相对的这个着地的那个面积就比较小。没错。哦，所以这个技术难度，那现在变成高了，然后高了跟，当然它也不可能说细到那种，真还是说你们真的可以做到可以细到那种一般高跟鞋那种好小一个，像经常有时候我们看蔡依林啊，或是他们穿的哇好高哦。这个的话，目前还是在尽量的去改良啦。对啊，你说可能要像那样的话，其实还是有点困难。不过要一代一代的改良。对对对对对。那现在至少这个高跟鞋的鞋跟可以高到几公分呢？我们现在最大的极限大概是六公分高。六公分。对，那其实我们还有更高的，那只是说因为我们经由不断的测试，那现在目前就是你可以拿出来走的比较安全没有问题的，大概就是六公分高。啊、那底呢？底的大概有这个宽度大概有多少？因为如果说宽度不够，好像没有办法这样子空气这么的流畅哦。这个没有说固定几公分，这个就是看你多高，它会有相对的面积出来。哦，这样子。对对对。你看我们现在啊、画面上这几双啊、您带来，我们看，不同颜色，我们看到说，左边那个就是我们传统上对于这种好穿的气垫鞋啊，或是空气鞋的那个印象哦，所以现在这三双都是空气鞋了哦，没有错，啊、是不同的款式哈、那颜色的确也比较鲜艳一点，因为以前我们看说大半空气鞋啊，或是好穿气垫鞋都是那几种环保色比较深的颜色，那你们现在尝试不同的？因为我们董事长他定调就是要少用台湾人习惯性的，就是我们所谓的黑白郎君、黑色，不然就是白色、所以其实在用色大胆上面也是我们一个很大的突破、那我们尽量就是用比较亮丽的颜色，或者是说现阶段国外它比较流行的一个趋势的颜色，然后加到我们的商品里面来。所以其实你说要在我们 DK 里面找到黑色的话其实很少，但是还是会有啦，只是没有那么多。因为这基本款嘛，就是好配色啊，黑白两色啊，尤其这个冬天怎么可以没有一双黑鞋呢？但是呢，这个老板考量，当然各种颜色都有是最好的啊，卖多一点，让大家去回去搭配衣服哦。所以我们待会回来啊，我们要问问啊，这个年轻的这个第二代这个负责人啊，他怎么去看这个销售？因为他毕竟也了解他年轻朋友的想法哦。那怎么样让这么多的这个型男型女他们更有那种不但好穿，然后有好看的鞋来搭配呢？好，我们看到 Dr. Gao 的空气鞋啊，除了专利研发之外啊，就是让这个鞋垫啊，鞋还有鞋底啊，当然比较多的空气流通，脚就比较不会臭哈。然后呢，当然还有这个皮质的部分啊，我们看到说，画面上有提到说本懒皮哦，那对于这名词，我们大家一般不太熟悉哈。那本懒皮到底是怎么样？为什么 Dr. Gao 要用这样的一个材质哦？它是成本也会比较高吗？没错，其实本懒皮也是我们 DK 一个非常大的一个优势哦，因为像画面上的这个本懒皮啊，是蓝色的，这个是本懒皮、蓝色这个是本懒皮、那红色这个就是一般市面上的皮料。对，我们比较熟悉的像皮包啊，很多这皮鞋就是比较亮面的哦。对对对对对。那这两个是有什么？那个亮面那个是上面有涂上一层？它有涂上一层涂料。哦，涂料。对对对。那这样不是比较光滑，会也比较好清理？但是它最大的，你变成这样的话，它是不透气的。不透气，对对对，所以你们很在乎透气这件事情，没有错。好，那我们现在来看看这两个实际上如果说我们要去了解的话，我看你旁边有准备一个水对，是我们怎么样？我们来试试看好了。其实我们就很简单，就是倒水上去。倒水。对。OK， 看到很大的一个水珠了哦。那红色这边，我觉得一般我们比较看到的。然后您可以看一下。你这上面比较对，慢慢的有吸收啊。对，您看我们的本懒皮，它其实就是有在吸水进去哦。对，可是你看我们的一般外面的涂料皮，它其实就是像水珠这样子。对，所以下雨天的话，大家会想说穿这个。我们的本懒皮它虽然它的透气性它的吸水性高，可是它也蒸发的快。哦，所以等于说这个你有讲到说像一个像有化过妆的。对，有擦到隔离霜，至少润色一下那种。那另外一个本染皮就是它只是经过一些颜色的处理，但是它没有经过上面有漆一个透明的涂料。对，是这种差别对，那为什么它少上了一个涂料，
但是反而比较贵啊。因为像我们的本染皮哈，因为它是、它的特性就是它是天然的材质，好、所以我们它在上面的话会有所谓它的成长纹，或者是说被虫咬的疤痕，或者是说这只牛它可能生前的时候有跟别的牛只打架所造成的伤疤。哇，这么天然都看在上面。对对，所以其实我们在做成品的制程的时候，你这些有伤疤的这些部分，我们都是必须要放弃掉的。哇，这么它会很明显啊、非常明显，因为它就是呈现它天然的纹理。对对对，皮纹啊这些的哦，那一般的涂料皮就不需要有这样的困扰出现。那你们现在是这两种都有，还是说你们现在主力都放在本染皮？我们主力都是放在本染皮上面，因为这样你本染皮它最大的特色就是透气嘛。那加上我们的 DK 这个空气鞋是的通风，这样这样等于是搭在一起就等于是绝配。但是成本上有多大概几成啊？成本哦，我们举例来说好了，一般本染皮它使用率大概是一般涂料皮大概60%左右。对，它的消耗就是比一般的那个涂料皮还要大。对，因为你说有一些什么上面的伤疤或者是什么刮痕，这个都很容易发现，就要舍弃不用。哎，可以回收利用吗？拿来做什么？没有办法，这个就是你如果就是要做好的鞋子的话，它这些就是必须就是忍痛放弃。我们就是用最好的部分、最好的部位来做我们的鞋子。哎，这一部分很需要店员去做解说，对不对？要不然一般人会觉得，哎，这个没有经过处理的。没错。那他反而他也不知道，说，哎，那价钱差不多。对。价钱都一样。那推出以后啊，你觉得他们的反应，因为你们也很在乎，虽然你们是专家，知道说，哎，这个已经比较透气，可是一般消费者他们有注意到吗？有时候你知道吗？有时候我们穿好鞋，或是说，有一些比较好的料啊，不见得说，消费者是有发现的，他只是觉得鞋子好穿。那他们呢？这个接受度跟他们真的发现它不一样。其实我们初期在从一般的皮料然后转换本染皮的这个时候，哇，我们那时候被客户骂死了。我们一天公司大概可以接至少30通的电话。哇，这就我说有时候你说我提供比较好的料给你，而且消费者不一定第一时刻可以买单，因为这跟过去经验差太多了哈。对，那就是都是在客诉说你们的皮料有色差啊，你们的皮料有瑕疵啊，为什么两双看起来会有点不太一样。对对对对对，那我们就是不断的，现在这几年就是不断的透过我们的前线同仁去做教育，然后去跟客人去做推广那算还不错啦。我们的客人跟我们 DK 一样，这几年都是一直有在做成长。那你们通常就跟他讲说，哎，这个为什么？因为天然的嘛，素颜嘛，难免会有落差。是，而且说不定再过几年，像大家流行混搭，左脚右脚说不定不同的颜色。对，没错没错。其实现在真的是有在做，下一波有考虑要用这样子的。好，那所以这样子的鞋子以本染皮为主，就变你们的主流。哎，可是它在设计使用应用上，对于鞋款的设计，它的包容性跟它可以变化的范围会有影响吗？哎，其实不太会有影响啦，主要就是你做出来的成品，客人有没有办法去接受啦。对。所以这个本染皮到现在力推到现在大概多久的时间？大概也差不多，我进公司大概也是差不多五六年了，有五六年了。对，那等于说你待在公司，你看从退伍到现在你多半都在负责什么？从一开始进去，去年之前的话，我都是负责营销单位啦。那包含就是我们 DK 的通路开店的部分，我也要去帮忙去。所以等于说比较走动式的。对对 对, 對。去看每个店。都去跑，这样就对了。对，没错。然后一直到去年，就是开始要培养我做接班的时候，我现在就主要的部分就是我们品牌的推广或者是说，我们一些社群网络的经营或者是行销啊，然后再就是说商品设计怎么样去给它做比较年轻化的这个部分。进去以后，应该是为 DK 其实有创造不一样的给人家的感觉。好，就有别于父亲他熟悉的那一块之外，那你自己觉得呢？你为公司带来什么样不一样的活力？其实就是说我们一样也是遵循过去那个传统的历史啦。那因为
在我们上一代的他们最厉害的部分就是他们的专业程度嘛，他们对空气鞋的这个专业程度是比我们还要强的哦。那我们会的部分就是说怎么样去把我们现有 DK 的一个优势去把它发挥出来哦。那这个就是我目前我现在在做的部分。嗯，那优势可以说就是呼吸的空气鞋啦。对，那还有别的优势，就是刚刚讲说本染皮的推广，没有错。对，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现在行销我们也开始有点不太一样，像我们现在也开始有建立 FB 哦，跟我们的粉丝去做互动。那未来我们不排除也会有所谓的 APP 啊，或者是用 LINE 啊，那有更多的管道可以去跟我们年轻朋友做一个沟通。嗯，那你怎么吸引粉丝呢？跟他们沟通哦，像我们的FB 的话，我们办一些活动其实都还蛮好玩的，像我们这几天有才办一个，就是比如说你一般的时间你可能是中午12点到3点这一段时间，你如果来我们店里面去做打卡按赞的这个部分的话，我们的新品就全面打8折。哇，对，就包括空气鞋吗？对对对对对对对，是。对，然后再来就是说，比如说我们现在有新品上市的，那我们会推3个款式，然后让我们的粉丝朋友来做投票的动作。那你如果有投票有参与的话，我们也会分送一些分享券。您说12点到3点，为什么设定的时间是上班族可能的休息时间吗？哎，对，那其实你中午12点到3点这一段时间的话，也是来客数比较少的部分啦。哦，对，嗯哼，所以大半都是下班哦。对对对。嗯，但是你们店其实也蛮多了，现在有几家，50几家了嘛？哦，对，展店算是很快的喽，是不是？尤其这我们看这两年，哎，突然多了好多店哦。它的步调为什么现在变得那么快呢？有几个原因啦，一个就是顾客叫我们去的啊。这边我分享一下，就是我们早期店面还没有那么多的时候，那我们每次做一个行销活动啊，在推广的时候，公司那边都会接到就是很多电话，就是说，哎，你们有做这个活动，我想要买你们的鞋，可是你们又没有在我们这边开店。那我要去哪里买？嗯，哦，那所以这个也是一个之前都会接到这样的电话。所以你的展店速度有时候是被消费者 push 出来的。嗯，这个就是看哪边的消费者需要，我们需要的就是很勤劳这样子。那我们当然会比较优先往那个方向去开啦。嗯，但是就是说，其实我们在全台湾，我们已经有一个初期的开店的一个清单。哦，那当然我们会随着时间啊，或者是随着一些其他的因素，我们会去做去做开店的一个清单的调整，这样。是因为您锁定20到35岁这一块啊，所以这个上班族比较多的，当然都会区是一定的店数比较多一点。好，目前因为你们总公司在板桥，所以台北应该或是这个新北市应该是最多店的。哎，其实我们现在北部跟南部的店大概已经差不多都一样了。对对对对。那消费者他们喜欢的鞋款是不是会有一些区隔哦？这个我觉得蛮有意思，待会来可以请教你。因为知道说现在啊，这南台湾哦，就是好热啊，哈，还没到夏天就好热哦。那北部呢，冬天有人会下雨，所以我不知道说这样不同地区啊卖的鞋款啊开的店不一样，是不是也会有影响到当地的一些消费的情形？我们稍后回来。好 ，Dr. 高已经有50几家的分店哦。那当然，都会区你说北部跟南部其实比重已经差不多了哦。那现在是只有花东还有离岛地区没有哦。当然，我们这也可以想象啊，想象在花东那个地方，这个好山好水哦，应该是穿比较没那么多这个跟的鞋子了啊，所以你们的发展上啊，就是北高哦，已经快差不多。那中部地区呢？其实我们在大概就是说，北部大概是占2/3，嗯，哦，那我们大概中部跟南部就是占1/3。哦，是，所以还是这个北部地区当然是会比较多一点。对，但是因为我们现在在开店的这个重心都还是以中南部为主。哦，中南部哦，所以是这个意思。所以中南部为主，可能很快就赶上来了。对对对，没错。嗯，哎，那南北在销售上有没有什么奇妙的不一样的地方啊？哦，这个就是你开店，然后你销售，你就会发现，其实北中南他们的每一个课程，他们的消费习性，还有他们消费的款式，其实真的会有不太一样的部分。哦，有什么发现？比如说像南部地区，他们比较热，所以他们在
凉鞋在拖鞋的这个部分，他们的销售会比较好。那因为北部它比较冷，哦，或是比较潮湿，所以它在包鞋的销售上就会比较好一点。哦，所以拖鞋哦，哎，那讲讲看拖鞋，这个拖鞋也可以穿那么好吗？这个空气鞋，因为我们对空气鞋印象就是一定这个鞋底比较厚一点的哦。那你说的拖鞋？你们家的拖鞋跟别人有什么不一样呢？我们的拖鞋的话，其实我们空气鞋它也有出，就是前包后空的款式。哦、对对对对。嗯、那再来就是我们的气垫鞋，就是会像我们春夏的话，我们的气垫鞋都是以凉拖鞋为主。嗯，对。所以我们在比如说现在有新的新品要出来哦，我们在工厂出货给我们这个品牌的时候，我们也做了不一样的调整。就是我们春夏的时候，工厂出货一定先从南部出到北部。哦、那你如果是秋冬的部分，因为秋冬可能北部比较冷、嗯、哦，那我们就是先从北部开始出到南部。你这落差有多远啊？有时候我觉得台湾好像两个世界啊，到台北啊穿的这个外套、啊，到了南部啊你就知道了哦。所以通常会拉多远啊？拉多远？对，就是南部推出大概隔多久会到北部？大概最快的话大概半个月。半个月？对啊，最慢大概一个月。嗯，对。所以但是你们家的这个消费者可能没有那么的跟那个流行，因为我记得这个高董哦，您父亲有讲过说，哎，这个太流行了，你们也不做哦，就是说不要好像跟流行一下子就哎换了。所以现在还是维持这样的原则吗？我们还是一样。只是说，就是我们有提到，我有提到，就是说，我们就是从限量这个部分去着手。哦，对，是限量，然后你也可以发挥的空间比较大，因为你等于说让这个品牌想要说更年轻化一点哦。所以20到35真的很年轻哎。是，那因为像这样子的族群，他们的选择性比较多啦，所以他们对于品牌忠诚度可能比较没有那么够。可是在于说他们敢勇于尝试新的东西，而且他们也讲究比较高的 CP 值，所以 DK 这两年我们也特别针对这个族群，我们从款式啊或者是楦头啊剪裁的丰富性去入手，然后再搭配我们精益求精的这个专利的品质，带给我们这一群最挑剔的族群然后最优质的选择。嗯，哎，是不是你们家鞋子啊就是比较少那种什么合成皮啊，都是一定真皮为主。我们没有合成皮，完全都没有、我们都是真皮。对，所以这也是你们家的，因为有些鞋店啊、它可能会不一样哦，材质它会让消费者做选择嘛。那你们家的鞋有没有说，这个定价策略上把它集中，就像你们的课程主要是20到35岁，你们也设定了一个价格的区间。哎、其实我们价钱这几年其实都是没有变的，没有变，大概是多少到多少？我们平均价位大概是2680到2980，这个是最大的区间。是，对。哦、那你当然，除非有一些比较，比如说我们限量的鞋款，当然可能会比较稍微贵一点。我们画面上有看到很多不一样的一个鞋款啊，真的跟以前所认识的不一样啊。因为女孩子其实最抱怨就是说，想要舒适的鞋子，结果那个鞋看起来就是比较不潮，好、哦、让它很难搭，在新潮然后又维持好穿这方面上，你们是不是现在最主要就是要改革发展这一点？哎，对，没有错。所以我们比如说像我们一年我们都会去1到2次的欧洲去考察，去看他们现在最流行的趋势是什么、然后看他们的展览、那可能有时候我们只是为了一个小小的一个流行配件的元素，那我们就是要把它买回来哦，对，然后去结合我们现在原有的商品，然后把它打造更年轻更多样的一个款式给年轻人。嗯，那主要去考察的有谁？设计师？我们设计师，然后我们董事长啊，然后我也会去看。你也会去看？对。那你看的重点跟他们会不会不一样？就是大家互相讨论、互相交流啦，就是因为每个年龄层看的东西一定会不同啦。嗯，对，但是我们一定都是主要的考量，就是尽量的，就是可以我们这个 DK 这个品牌，我们是可以去用的。嗯，那你们去看市场是有年度他们那里有展，还是说你们就是一般去看看哦？到欧洲像比如说我们想到像意大利啊、法国啊这些，那你们有没有特别觉得喜欢去看的展？它都是有一个固定的，
对，在德国都会有一个固定的展，那我们大概都是抓那个时间，像我们可能都是三月跟九月这个时候去。对，三月跟九月也差不多是换季的季节。对，没错。所以等于说你们是去秀出这个最流行的，可能隔年可能会走什么样的趋势。虽然说你们不强调说潮流哦这件事情，但是还是会注意说鞋子发展的趋势嘛。对，没错。那你觉得在这个接触让它更年轻化的市场里头啊，跟消费者直接接触来讲，是不是其实也是蛮重要的因素？我不晓得你们在店员这方面，因为你们五十几间都是直营店啊，那这一点比较不容易啊，因为大半可能都需要加盟，你们怎么有办法培养这么多人啊？这个直营店是自己总公司直接 control 的？这个部分就是有分两个，一个就是我们总公司哦，他会有一个所谓的教育训练。然后当然我们在我们另外一个部分就是由我们前线的比如说店长啊或是我们的区主管哦，他们去做考试，他们去做教育。是，对，要考试。这个考试是怎么样？是那种口试呢，还是有真的很正式的考试吗？我们现在就是有分两个，一个就是说我给你讲义然后你去看，那我一个礼拜之后我要你会就是跟我讲说空气鞋它的特色在哪边啊？先给讲义，对对，然后再来考试就对了。因为你一定要统一话术嘛，你不可能说今天这个客人可能他到 A 店去讲的，跟他去 B 店讲的介绍的空气鞋的东西是不一样的，那这样就不太好了。那你们这么多店哦，那你们会考察哪一家店生意特别好？那哪一家店又奇怪了，怎么搞的哦？这个人潮好像也不少，可是就是卖的比较不好，那你们通常怎么处理啊？如果说遇到比较生意不好的店的话，我们尽量的就是会去探索啦，真正的原因在哪边哦，比如说可能是人员他的教育不够啊，或者是说他的可能他在销售上没有那么强啊，或者是说可能也许这个地方他比较不适合我们的课程哦，对，那也许是说他这个地方可能我们真的没有办法，因为可能这边的对其他的品牌忠诚度比较高。那你怎么去验证原因？就是说这是环境的关系还是销售人员的关系？我们会逐一的去把这些因素慢慢的去筛选。那这过程大概需要多久啊？查明原因。这个的话就是看我们怎么跟区主管去做一个协调。是。比如说可能也许这个人他不太 OK， 那我给你一个礼拜或是给你半个月的时间，你去加强做教育训练。那如果时间到了还是不太 OK， 那可能就是这个人员，我们的人员可能不太 OK， 那可能我们就是在找新的，或者是从别家有实力的店员调过来这边先帮忙去看看这样子。对，这也有意思的地方啊。你是使暂时性的调动，还是说你真的就把它调过去？因为我们也有那种金牌业务人员、金牌店长哈，他超会卖的。那你们是会觉得说，他就留在这个地方哦，不要说好像看他表现不错，就把他调到别的地方，因为他要重新哦，他顾客是有一些主顾客的，所以你们通常怎么调度这种比较好的业务人员呢？这个我们一定是跟他协调嘛，因为我们比较不会去说去做一个强迫性啊，就是一定要非要调你过去，但是我们可能会跟他商量说啊，不然你去帮忙去可能两三天，或者是可能一个礼拜哦。一方面你就是帮我看看那边的市场到底是怎么了，或者是说你帮我教育那边的人员哦，因为你们在第一线是最有经验的嘛，是你去帮我看一下他的话术啊，还是说他的服务不 OK， 所以才变成说那边生意不好。我们都是用协商哦，拜托帮忙的这个方式。那你们交通上还是会特别挑说在捷运站附近的吗？我们挑的部分都是最精华的地区啦，也不一定说一定在捷运站旁边，就人潮多的地方就对了。人潮多也不一定适合我们啊。对。所以你那个店面的特质是选在哪里？因为我看你整店速度很快。对，我们在开店上面，因为我们在筛选这个地点是非常严格的。那除了就算它的地点很好，可是它如果不符合我们的格局的话，其实我们也会忍痛就放弃，不要去开。是需要什么样特别的格局吗？比如说像我们空气鞋跟气垫鞋的鞋柜层板，它们有一定的数量，那你如果没有办法放进去的话，那可能我们也没有办法开。或者是说我们董事长他很注重我们的
清洁，还有外面的那个招牌，如果说可能招牌太多啊，或者是说小摊贩在外面太多的话，其实这个我们也都是不考量的。哦，就是非常破旧的那种老公寓啊，或是他旁边有卖一些什么小摊子，这种就不 OK 的就对了。对对，因为你看像国外那种欧洲的精品店，他们附近也没有这样子的环境。是，对对，只要整体配合。哎，那我看有些啊鞋业啊，他们有上网，就是在网络上卖，你们倒是没有说让网友他们可以上网买的哦。因为鞋子它的尺寸比较不是说像衣服，它可能就是 S、L、M 这样三个尺寸，或者是你包包，大包就是单一尺寸。我们鞋子最少有五个尺寸，那最多可能有八个，甚至再细一点，可能极大极小大概有十个尺寸。那最大女生女鞋做到？我们目前最大做到38.5/39。哦，有到39就对了，因为对。脚大了越来越多，对不对？其实这个部分我们有慢慢的就是放宽啦，因为这个部分也是被脚大或脚小的客人，对消费者的需求。对，嗯，那男鞋呢？男鞋有没有它的重点跟女鞋是有不一样的？其实我们男女的比例大概，我们女生是占8，男生是占2，所以我们还是比较以女性顾客为主，因为男生。他来消费，其实再怎么买也都是那几个款式，所以男鞋就是经典款哦，这符合台湾男性的一个传统上的习惯哦，就是他们不是很跟潮流的。哎，对，没错。那如果说今天我们真的要就是做比较潮流的，我们也会从气垫鞋去下手去试看看啊。为什么？因为空气鞋的成本也比较高一点。哎，对，然后再来就是说，我们气垫鞋主要就是它的元素就是比较流行。哦，那它可能会随着季节性来去做降价，或是做比较不一样的策略。但是我们的空气鞋它大概常年都是这样子的。是，好，我们非常谢谢您跟我们分享哦。那我们希望看到 Dr. 高在做好穿的空气鞋方面哦，可以提供我们更多的一个鞋款选择哦。今天非常谢谢您到我们节目中来，谢谢。好，也谢谢您继续宏图大展。谢谢收看致富密码，我们下周同一时间再见。